哟，旅行者和派蒙，我们居然在这里见面了，真是奇妙的缘分呢。迪西亚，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你。这次过来，正是和休假对半开。不久前，我和赤光猎兽的几位队员受邀参演了一部枫丹的冒险硬影，硬影的成绩还挺漂亮。导演听说这个活动时，第一反应是邀请我们来当嘉宾。为了让观众们满意，导演特意还原了硬影里的布景。对枫丹人来说，确实是新鲜的异域风情。我，很遗憾，我因为假戏真打，不小心拆掉了半个摄影棚，被发了便当，去一边打杂了。怎么这样？打戏不应该越真实、越拳拳到肉才越精彩吗？因为剧组不富裕，再重拍几次，摄影棚全塌了，就要破产了。而且，就算剧组里拳脚功夫最强的演员弯刀大叔，也没法和我认真过几招。那倒没有，他扮演了一个关键反派，在主角面前大耍刀舞。按照传统剧情，双方会打出非常精彩的动作戏。结果主演忙活一天，饿得不行，急着拍完这段，就临场发挥，掏出重枪把他一下干掉了。导演再三思索，还是保留了这一段。没想到反响非常不错，弯刀大叔还因此成了小有名气的影星。待会儿弯刀大叔还要忙着给影迷签名，照理来说我得帮忙打打下手，但现在碰见了你们，不如我和他们打个招呼，给我留个空，咱们出去转转，喝2杯。哎，没关系吗？嗨，都是老熟人了，没那么多规矩。在异国和旅行者和派蒙相遇，才是今天最大的惊喜。我听说，东南方向的海岸上有个叫秀舵的酒吧，我们就在那里碰头吧。来了，我为你点了一杯悟道日出，基底是泡泡橘果汁，辅料是海陆花和月莲的提取物。给派蒙选的是云顶酣睡，牛奶和油韵单丛茶的特调，顶上铺了一层发泡奶油和糖霜，听起来都很好喝。不过，怎么感觉迪西亚第一次来这家酒吧就对这里非常熟悉，点的东西听得我云里雾里。干我们这行的必须习惯和陌生的事物打交道，快速融入新环境嘛。虽然提瓦特各地的酒馆有着不同的规矩，但和酒保的谈话也有公式可以照搬。话说回来，内容稳定的工作让人有边界感和安全感，长时间这样会很无趣。相比之下，和你们在一起时，总能做些预料之外的事，让人充满期待和干劲。最近遇上了什么新鲜事吗？和我分享一下。该从哪儿说起呢？好像仔细想想，每件事都挺神奇的。哎呀，你们接过的差事个个都不简单，换成佣兵来开价，一单就抵得上有些商人半年的收入。我说啊，要不然你也试试兼职佣兵接单，有时赤光猎兽会收到一些远的夸张的单子，没必要便宜外人。哎，我们俩也能成为佣兵吗？没冲突嘛。我听说过，你还是蒙德的荣誉骑士，多一重身份就多一份机会，走到哪儿都方便。再说了，你们这种顶级强者，难道还怕别人强塞你们任务吗？合适就拿下，不合适就拒绝，自由自在。好像也很有道理。仔细一想，和一些冒险委托也没什么差别。说不定还有那种既能帮到许多人，还能赚到大笔摩拉的工作，同时也能和迪西亚熟悉的镀金旅团朋友搞好关系。爽快！那之后回去我就和兄弟姐妹们聊聊，争取优先介绍干净多金的差事给你。
具体来说，还要定一个分配范围。这个我回去就商量清楚。旅行者和派蒙，好消息！赤光猎兽的兄弟姐妹们一致同意了我的提议。如果接到了猎柱沙原以西、千鹤沙地以北、阿陀河谷以东、善见地以南的订单，全都转交给你。虽说最近这种委托并不常见，但按照经验，每年都会有几单不错的差事，回报极其可观，但也有超出寻常的风险。通常，一整队全副武装的佣兵才能拿下。不过，对你来说刚刚好，没这个难度，说不定你还觉得连活动筋骨都不够呢。迪西亚做事真麻利，3下5除2就和大家谈好了。这下我们2个也算是赤光猎兽合作伙伴了。嘿哈，新人佣兵上路！嘿嘿，我是不是该给自己起个道上的名？记得在别国活动的时候，适当帮赤光猎兽打打广告就行，里外照应，生意源源不断。总之，以后一有合适的差事，我就往各地的冒险家协会寄信，你们记得及时查收啊。就这么说定了。